伤心的都忘记了，只记得这首小王歌。那一天天空很高，风很清澈，从头到脚只都快乐。伤心的都忘记了。哎，等一下，对啊，这是字幕对吗？字幕什么？这是主歌。为什么从这边开始？字幕在失控，他当掉哦，来了，他当掉，伤心的，伤心的，伤心的来了，我连歌词的都忘记了。今天帮我们打字幕的这个伙伴，啊，你这样我们要怎么唱？不然你自己唱唱看。阿信真的生气了，伤心的都忘记了，只记得这首小王歌。算命的有跟我说，遇到姓刘的要注意。嗨，我又来了。桃园你没来过啊？桃园机场有啦。其实我25号有来看你们的演唱会。啊，真的吗？对。有证据吗？啊？有证据吗？我有发那个脸书。啊，你有发 IG 吗？因为我们年轻人吼，现在通常只看 IG 哦。你有发吗？你有 IG 吗？我 IG 全。不然大家现在都以为那个成全是林宥嘉的歌。不是吗？不是啊。好，很好，你不错哦。很多人这样说。伤心的都忘记了，只记得这首小王歌。那一天天空很高，风很清澈，从头到脚趾都快乐。你们想要听什么？什么？哎呦，听到不一样的声音哎！谁叫你们刚要提成全？成全，谁叫你们要这样说？其实不错哎。那请你们在 IG 下面就留言，成全是刘若英的。嗨回家可以跟爸爸妈妈说一下，今天有看到刘若英吗？为什么要跟爸爸妈妈说？炫耀啊！我没有其他意思。